那接下来啊，这里冬虫夏草 ，OK， 所有的华人对冬虫草应该不陌生吧，对吗？谁有这里没有听过冬虫草的？应该是不会吧？应该是所有的人都有听过冬虫草，对不对？那现在我们Causeway也是有冬虫草，不是现在了，其实有很久。这是冬虫夏草。那么我们这个冬虫夏草呢，不是野生的哈，它是在那个 lab 那边培养出来的。所以如果你是素食者的话呢，都是可以吃的。OK， 那这个冬虫夏草要来做呢，主要是补我们的肺经的，我们的肺经的，比如讲有一些人他的肺部整天会容易咳嗽的人，或者是肺之前有伤过的人比如讲他们好像我本身就是肺有伤过的人，因为我自己之前呢是中过肺炎的，所以呢现在如果是有一点点不是说容易咳嗽，不过呢我这样多的身体最敏感的地方就是我的肺。我的肺随便的有什么东西的我会先咳嗽的。我买保险的时候我跟你讲，我还要去做那个肺的 medical check up 的。OK， 如果是你好像我这样子的人，或者是你知道你中过 COVID 过后，你要保护你的肺的话呢，你可以长期吃这个冬虫夏草，这个是 for 你 maintain 的。入门手啦，我们讲入门手，这个是给你 maintain 的，这个就是我们的冬虫夏草。那么你一天呢，你可以吃1到2粒都可以的，大人小孩都可以吃，这个不会热气的，不会热气的哈。那还有一点，如果你真的是不喜欢吞的人，我都没有吃这些东西的你不喜欢吞的，或者是你的小孩子吞不下，因为这个是 capsule 来的，那种打开那种 capsule 来的，所以如果你是不喜欢吞东西吞药物的人，不喜欢吞保健品的人，你这个你怎样吃你懂吗？你煲汤的时候，你拿，当然你煲汤因为很多嘛，肯定你可以拿5粒到10粒，你跟它开起来，倒在你的汤里面。就好像你们有时煲汤有没有？煲汤你们是不是也是会放一些？你们也是会放冬虫草进去煲那个药材汤的嘛，对不对？concept 是一样的，就是你可以把那个5粒到10粒里面，你拆出来把这个冬虫夏草 cordyceps 倒在那个汤里面，这样你整家人都有吃到 ，OK 吗？这个就是可以另一种吃法啦，我是建议给大家啦 ，OK？ 那这个它原价1罐1罐这样子是3罐我没有散的。这样子1罐呢原价是86块9，原价是86块9。那1罐里面有50粒，这个1罐里面有50粒所以如果你是如果你今天还有一种人，如果你整天是很累的人 ，OK， 做什么好像提不起精神人很容易累好像没有那个黑怕没有那个黑怕的人呢，你也是可以吃冬虫夏草，这个也是有帮你补气的。OK， 补精肺补气的 ，OK， 这个也是可以吃所以如果你这样子买，平时你这样子买1罐的话呢，要86块9。那今天我们有做 offer， 买5罐，那你就想啦，86块9，80了，碰到80的话，585就40，就400块了嘛，对不对？854085就400块了嘛。如果你是原价买的话，那今天我们有做 offer， 只要今天有做 offer以前你买5罐。那你就5罐85不是要400多块？不用，300块都不用便宜我跟你讲，300块都不用。今天你买5罐的话呢，5罐只需要229，5罐只需要229，所以是非常非常的值得，非常非常的划算。如果你们整天有煲汤，有很喜欢煲药材汤、煲汤的人呢，可以买多一点，因为你煲1次汤的话呢，你就不用去药材店买那么贵的冬虫草，你可以直接用这个代替，你一次放5粒到10粒，看你有多大包了你可以一次放5粒到10粒，那么你整家人都可以受益 ，OK 吗？那么如果你真的是要补肺经的人，要补气的人，或者你整天是很累的人，那么你每天可以吃2粒，1粒到2粒啦，我是建议2粒啦，你们每天可以吃2粒都可以 ，OK？ 因为我有一个顾客呢，他是长期买的，而且他是长期帮他妈妈买。他妈妈不是住这里的了，他还要寄回去的 ，OK？ 所以这个呢，我就问他为什么你妈妈会长期吃？其实也是他跟我讲的，吃的人比较精神，尤其是老人家很喜欢很累，而且你跟他讲你跟老人家讲冬虫草，他都知道是什么，是他们很容易接受 ，OK？ 下一个产品